上一讲谈到赵充国远征，留下了一串问题：赵充国真的拥有全军指挥权吗？宣帝真有这种敢于放权的自信的魄力吗？在中央集权的体制下，皇帝对于远征军到底有没有制衡安排呢？要想回答这些问题，我们就必须离开《资治通鉴》了。《资治通鉴》记载赵充国平羌始末，依据是《汉书·赵充国兴庆纪传》，所以笔墨呢都是围绕着赵充国打转，让读者以为赵充国就是平羌大军的全权统帅。宣帝对他100个放心。后来宣帝改主意了，这才任命了许延寿和辛武贤。但如果去读《汉书·宣帝纪》，从宣帝的视角看作战规划，那么在当年夏4月，宣帝派的是后将军赵充国和强弩将军许延寿共同出征，随即又在6月拜酒泉太守辛武贤为破羌将军，要带和赵充国和许延寿这2位将军并进。参照《史记·汉兴》以来将相功臣宁表，4月以许延寿为强弩将军，酒泉太守辛武贤为破羌将军，和赵充国出征发生在同一个月内，这应该才是更加准确的记载。依照《汉书·宣帝纪》，重点就在许延寿身上。乍看上去，他有个强弩将军的头衔，似乎和赵充国一样行武出身，但并不是。宣帝原本只是一个孤苦无依的皇曾孙，他的继位实在是有着太多的偶然因素了。所以宣帝继位之后，特别热衷于2件事：一是报恩，二是寻亲。当初巫蛊之祸和宣帝沾亲带故的人几乎被斩尽杀绝了，亲戚就只有2家，一是外祖母史家，二是岳父许家。史家受封的有史曾、史玄，许家受封的除了国丈许广汉之外，就是许广汉的弟弟许顺和许延寿了。许延寿封官受爵，既不是因为资历，也不是因为功劳，更不是因为能力，仅仅因为宣帝太缺亲人了。所以许延寿的将军头衔只是突然任命，并不是凭军功挣来的。对策宣帝的用心，到底不敢让赵充国大权独揽，必须派个亲人过去。按说帝王之家越是亲人呢，越靠不住，但宣帝的情况很特殊，他的亲人全是从草根和官场底层一跃而起的，在朝野上下毫无根基，唯一的依靠就是宣帝本人，电然呢就会维护宣帝的利益。至于许延寿有没有军旅经验，会不会打仗，那就一点都不重要了。许延寿在前线到底有什么样的表现，史料缺乏记载，也许毫无表现吧。但是于公于私，许延寿越是没表现，才越是好表现，他只要在场就足够了。当年6月，有彗星出现在东方天穹，酝酿出战争的肃杀气氛。赵充国抵达京城的时候，兵力还远远没能充分集结，但是没有关系，就在骑兵集结到1万人规模的时候，赵充国西渡黄河开始进军。大军渡河是一件很难的事情，只要对手有了准备，依照经典战术半渡而击，渡河部队呢就很容易乱整一锅粥。这种战力我们早已经不再陌生了。那么渡河一方该怎么破局呢？《资治通鉴》已经给出过2种方案了。一是战国年间的齐楚淄水之战，齐国统帅匡章悄悄地做好了地形勘察，在夜色的掩护下突然渡河，打了对岸的楚军一个措手不及。呢是韩信征伐魏王豹，韩信呢在临近关一带固布一阵，不但人马喧嚣，而且船只浮凑，营造出准备大举渡河的假象。而真正的渡河部队秘密沿黄河西岸北上，行进到夏阳，就地取材，制造出简易渡河工具，瞒天过海，成功的完成了一场奇袭。那么赵充国会怎样渡河呢？赵充国给出的是另一种教科书级别的适合对付游牧部落的打法。趁着夜色，先派3支小分队无声无息地偷偷渡河，渡河之后就在黄河西岸迅速构建阵地，大军随后渡河。等到天光大亮，全部人马都已经在对岸站门叫根了。这个时候，忽然有110名西羌骑兵逼近过来。按说汉军大给发动优势兵力，吃下这一小股敌人，胜利虽小，但这对于提振士气很有助益。赵充国呢，却按兵不动，
一来啊，估量自己这边连夜渡河，人困马乏；二来呢，担心这是羌人的诱敌之计；三来啊，心里始终都有一杆大秤，不去贪图眼前的蝇头小利。有了这3点考虑，赵充国只是按兵不动，在大军休整的同时，派出侦察兵探查一处叫做四望峡的地方。总之，面对着近在眼前的西羌骑兵，赵充国的态度是：你骚扰你的，我呢安排我的；你有你的打法，我呢有我的节奏。尽叫春丝乱如云，莫管事情轻似虚啊！当确认过四望峡没有敌情，赵充国再一次趁夜行军，迅速穿越四望峡进驻洛都，然后呢，召集各级军官，喜气洋洋地对大家说：我就知道羌人不懂军事，假如他们派出几千人把守四望峡，我们怎么可能顺利到达洛都呢？到了这个时候，虽然汉军和羌人就连最小规模的武装冲突都还没有发生过一次，但赵充国已经布好了局，胜券在握了。《资治通鉴》总结赵充国的用兵要领，说他呀特别重视侦察工作，力求得到了准确情报之后，再做下一步行动。行群的时候，他会让全军始终在戒备状态；扎营的时候，他一定深沟高垒，从不心存侥幸。我们还能看到的是，赵充国作为土生土长的京城郡人士，对当地的地形地貌了然于胸，很清楚哪里是咽喉要道，哪里是兵家必争之地。他对羌人的生活和作战风格呢，也很熟悉。像偷渡黄河这种安排，如果对手不是西羌，而是匡章对岸的楚军、韩信对岸的魏军，那就注定派不上用场。正因为西羌不会打阵地战，不会修筑防御工事，汉军才有了可乘之机。赵充国的打法很容易让我们想起武帝时代的名将程不识。当时啊，程不识和李广亲民，但风格迥异。李广呢，自由散漫，无组织无纪律，特别喜欢冒险；程不识呢，谨小慎微，小心行得啊，万年船。司马光呢做过点评，说李广天纵英才，但天才的打法不是普通人能效法的，效法的结果只会是自取灭亡。而程不识的打法虽然看上去很笨很费力，但效法程不识的人，即便打不出胜仗，至少不至于溃败。显然，赵充国属于程不识的同道中人，一门心思先把自身稳住，不贪功，不冒进，坐等对手露出破绽。这种打法很适合对抗游牧民族。而如果像李广那样拼野战、拼剑术、拼速度，虽然很能彰显英雄气概，进退之间特别激荡人心，但只要算算账，就会知道汉军不会占到任何便宜。假如赵充国对上了程不识，战争很可能就会拖进旷日持久的焦灼状态，最后纯拼消耗、拼后勤。但赵充国的对手西羌是游牧部落，特点呢和匈奴很相似，优势是全民皆兵，机动性强，缺点是组织纪律性差，很容易露出破绽。所以赵充国走得很稳，在穿越四望峡抵达洛都之后，继续西进，进驻西部都尉府，很可能平定西羌的指挥部就设在这里了。上文提到的四望峡、洛都和西部都尉府到底对应着今天的哪些地方，已经分辨不清了。研究者们各执一词，没有定论。无论如何，赵充国已经抵达了一线战场，扛住了西羌各部落的好几次攻击。这时候的赵充国一味采取守势，同时每天用好吃好喝的犒劳全军将士，结果就是汉军士气高涨，作战意愿强烈。这种做派和战国名将李牧对战匈奴如出一辙，背后的管理学精髓可以一言以蔽之：保暖生闲事。古代统治者看透了保暖生闲事的人性，于是因势利导。如果政治目标是安定内政，那就不能让老百姓吃得太饱，穿得太暖，让他们维持在吃不饱饿不死的状态才是最稳妥的。而如果政治目标是平定脉患，那就可以让全军将士大大的吃饱穿暖，让他们营养过剩，精力过剩，却不让他们打仗，使他们过剩的精力无处发泄，憋得难受，又被敌人散繁舞姿的挑衅深深的伤到自尊，还会因为光吃饭不做事而产生亏欠感。
这样一来，一旦打开闸门，那么高涨的士气就会像水库里边连日积累起来的高水位的大水，一发而不可收拾。战术层面，赵中国昧求胜，先求稳。政治层面，赵中国针对西羌的特点，分化马解，将矛头紧紧指向率先叛乱的先灵羌。对新灵羌的盟友罕羌、坚羌，不但很宽容，甚至是百般让步，刻意拉拢。事后复盘的话，人们当然会赞叹赵充国的明智。而假如还原到当时的历史现场，站在宣帝和朝廷大臣的角度，难道不会怀疑赵充国或者媚敌怯战，或者别有用心吗？当然会的。